一名女大学生在校园内不幸被害，警方介入后仅找到了少量线索和几名嫌疑人，案件的进展很快遇到了困难。时隔8年后，此案被重新调查，新的调查人员在了解完整个案发经过后，发现了一个以前从未注意到的细节，也就是这个细节让他们成功抓获了一名近在眼前的凶手。那么究竟发生了什么？接下来让我们走进这起案件。大家好，我是大熊。今天分享的案例发生在美国宾夕法尼亚州费城，这里位于宾夕法尼亚州东南部，是该州人口最多、面积最大的城市， GDP 全美排名第7位，是美国东部仅次于纽约和芝加哥的第3经济体城市。主人公黛博拉·威尔逊出生于1963年，案发时年仅20岁。黛博拉来自新泽西州，她性格开朗，充满活力，是个非常聪明伶俐的女孩。高中毕业后，黛博拉来到费城读书，她是费城德雷塞尔大学一名数学系的本科生。黛博拉有个远大的理想，她希望未来能通过学习改变自己的生活。为了时刻提醒自己要保持努力，她在课桌前悬挂了一张跑车照片，每当失去学习动力的时候，这张照片就成为了她前进的动力。然而可悲的是，这种不屈不挠的精神却让她陷入了危险的境地。在一次深夜学习过程中，一场突如其来的意外无情地夺走了她宝贵的生命。1984年11月30日上午9点左右，德雷塞尔大学的学生们陆续来到学校。率先走进教学楼大厅的几位学生发现了一件可怕的事情，一名年轻女性静静地躺在了楼梯井底部，女子的脸上遍布着擦伤和淤青，脖子上还有一道很深的勒痕，看起来像是已经去世的样子。这一幕可把他们吓坏了，慌乱中一名学生紧急拨打了报警电话。接到报警后，警方很快来到了事发现场，经确认该名女子已经没有了生命体征。被发现时，她衣着完整，鞋子和袜子不见了，身上没有钱包和背包，也没有任何能证明身份的证件。警方首先怀疑这可能是一起致命的抢劫事件。楼梯井不是第一案发现场，他丢失的鞋子和袜子应该是被凶手拖拽过程中不小心遗失。得出结论后，警方马上展开了调查工作。在检查了周围的环境后，他们意识到这是一项非常艰难的任务。首先，大厅内没有监控设备，他们完全不清楚受害者是从哪里来的。其次，这所大学不是封闭环境，教学楼与附近的住宅相互连接，门外也是一条开放的道路，路过的行人以及附近的居民都可以轻松进入到这片区域。正当警方准备商量对策的时候，封锁区域外忽然传来了一阵吵闹的对抗声，一名男子正准备突破防线，强行闯入案发现场。这名男子名叫库尔特，是这所大学的学生。他非常肯定地说，遇害女子一定是自己的女友黛博拉。库尔特的话马上引起了警方的注意，因为此时他们还没有对外发布消息。察觉到异常后，库尔特马上解释道说，昨晚放学后，他和黛博拉一直在学校的电脑室忙着一项未完成的工作，直到凌晨1点左右，他感觉身体有些疲惫了，无法集中注意力，所以他准备提前回家休息。临走时，他为了确保黛博拉的安全，特地找了一名执勤的保安帮忙照看。得到保安肯定的答复后，他才放心地离开了学校。第二天一早，他很快从同学那里听说了这件事情。一开始他也没有多想，直到他发现黛博拉的汽车一直没有离开，四处寻找也没有她的下落后，这下才意识到可能出了问题。结合昨晚发生的事情，他认为黛博拉一定遇到了危险。库尔特说的没错，遇害女子确实是黛博拉。不过警方并不完全相信他的说辞。库尔特在对话时表现的神情有些紧张，眼神飘忽不定，看起来像隐瞒了一些事情。还有他们注意到库尔特的指关节位置有几处伤痕，手指之间还有一道很深的割伤，这些可疑的迹象无疑让他成为了第一位嫌疑人。在对库尔特进一步审讯之前，警方首先来到楼上的电脑室进行了证据采集工作。整个楼道和房间内看起来非常干净，没有明显打斗的痕迹。经过询问后才得知，早在他们到来之前，房间里里外外就被一名不清楚状况的保洁员彻底打扫干净了。这名保洁员对自己的行为感到非常内疚，他表示当时并不清楚发生了什么，打扫卫生时也没有注意到任何异常，于是就按照相关的规定对这片区域进行了清理。此时的警方也没有什么好办法，只能硬着头皮寻找一些隐藏的线索。当时黛博拉的电脑还没有关闭，
运行时间停在了凌晨1点38分。在他的工位旁边，警方找到了少量血迹以及一根可疑的电源线，除此之外就没有了其他线索。在等待物证检测期间，警方把注意力放在了黛博拉男友库尔特身上。坐在审讯室里的库尔特一直坚称自己与这起案件没有任何关系。他解释道说，手上的伤痕是在得知黛博拉被害后没有控制住情绪，一拳打在了墙上，他绝对不可能做出任何伤害黛博拉的事情。尽管库尔特表现得非常可疑，但由于缺少实质性的证据，并不能对他采取任何措施。谈话结束后，警方只能放走了他。接下来，警方首要任务是要核实库尔特的不在场证明。根据他之前的说法，警方决定找到当晚值班的保安了解情况。案发那晚共有3名保安执勤，他们分别是布莱斯、大卫和齐格勒。其中布莱斯是与库尔特有过交流的保安，警方首先对他进行了询问。布莱斯证实了库尔特的说法，他表示当晚凌晨1点左右，库尔特找到他，要求帮忙照看黛博拉。由于他不在那片区域巡逻，于是就把这个消息通过无线电通报给了同事齐格勒。收到通知后，齐格勒很快做出了回复，他答应会定期去电脑室检查黛博拉的安全。得到这条线索后，警方又找到了齐格勒了解情况。齐格勒表示，当晚他确实收到了布莱斯的无线电通知，但他并没有跟进这件事情，而是把消息又通报给了另一位同事大卫。齐格勒坚称当晚没有见过黛博拉，也没有去过电脑室。为了证明自己的说法，他主动提供了执勤时的巡逻记录。在当时监控设备还没有普及的年代，为了督促保安上班时不偷懒，雇主通常会给他们配发一个叫巡逻钟的设备。这种设备的原理类似于现在的打卡装置，每当巡逻人员来到指定的位置后，他们会把巡逻地点的钥匙插入到巡逻钟内，转动钥匙后就会得到一个带有时间戳的记录。齐格勒的巡逻记录表明，他从未到过电脑室附近，但考虑到每轮巡逻的时间通常要间隔很久，所以仅靠巡逻记录并不能排除他的作案嫌疑。接下来，警方又找到了最后一名保安大卫进行了询问。大卫则表示，当晚他从未接到过齐格勒的无线电通知，不过他确实注意到有人在电脑室一直工作。当晚凌晨2点15分，他在附近巡逻时注意到房间的灯是亮的，里面还传来了打印机的声音。这种情况在学校里经常会遇到，所以他为了不打扰里面的人工作，也就没有进入房间进行检查。凌晨4点15分，他按照规定再次来到了附近巡逻。这次他注意到房间的灯关闭了，门也被锁上了。他认为刚才里面的人已经离开，于是按照规定巡视完毕后，他也离开了那里。这3名保安在接受问话时都表示，黛博拉遇害的楼梯井不在夜间巡逻范围内，他们也都说没有进入过电脑室。但很明显，齐格勒和大卫就无线电通知的事情出现了互相矛盾的地方。在没有确定凶手身份之前，这3名保安全都具有作案嫌疑，于是警方对他们进行了背景调查。布莱斯是德雷塞尔大学的长期雇佣工，他工作表现良好，没有犯罪记录。大卫是一名退伍的预备役军人，他同样没有犯罪记录，工作表现也很不错。齐格勒则与这2个人完全不同，他有过抢劫的犯罪前科，而且在应聘保安职位时还故意隐瞒了这一点。鉴于这种情况，齐格勒就成为了头号嫌疑人，于是警方再次对他进行了问话。这次对话，齐格勒表现得非常不配合，他认为警方对他有前科的事情充满了偏见，拒绝再回答任何问题。虽然警方非常怀疑他，但还是因为缺少直接证据，所以谈话结束后也只能放走了他。后续警方又扩大了调查范围，通过其他线索排查到了另外2名嫌疑人阿什利和艾伦。阿什利是本校的学生，有人注意到案发期间他在教学楼内出现过。艾伦被描述为是个跟踪狂，案发前曾对黛博拉进行过骚扰。无一例外，这2名男子也都具有作案嫌疑，不过结果还是和之前一样，由于缺乏证据，警方无法对他们采取任何措施。就在警方对案件的进展快要失去希望的时候，犯罪实验室终于发来了检测报告。案发现场提取到的血迹与黛博拉的血型不符，这就意味着血迹很可能来自凶手。随后警方申请了相关手续，依法采集了黛博拉的男友库尔特、执勤的保安齐格勒以及阿什利和艾伦这4名嫌疑人的血液。通过血型对比后，警方得到了一个遗憾的结果，这4名嫌疑人居然没有一个与凶手的血型相匹配。此时的警方已经没有了怀疑对象，案件的调查也因为缺少线索逐渐陷入了停滞。
1992年，黛博拉遇害的8年后，费城开展了一项冷案调查活动，一支由犯罪学专家和侦探们组成的调查小组正式成立。黛博拉的案子也因为这场活动重新回到了人们的视线。调查小组在了解完整个事发经过后，发现了一个以前从未注意到的细节，那就是黛博拉的鞋子和袜子不见了。起初，警方认为黛博拉的鞋子和袜子可能是在被托运过程中不小心遗失，但心理专家却认为丢失的鞋子和袜子并不是随机的，而是凶手故意拿走了这些物品。专家判断，这名凶手应该是个恋足癖，他的作案动机就是奔着黛博拉的鞋子和袜子去的。虽然这种推测听起来有些匪夷所思，但在现实生活中确实存在这一类群体。有了这个发现后，警方又到德雷塞尔大学进行了调查。经过了解后，他们没有得知谁有这种特殊癖好，但却意外收获了另一条重要线索。当年负责电脑室的管理员表示，夜间电脑室的设备通常不会关闭，但唯独有个例外，打印机会在晚上10点以后自动关机。这个小细节马上引起了警方的注意，他们刚刚梳理了整个卷宗，对案件的细节记得非常清楚。当年巡逻的保安大卫曾说过，案发那晚凌晨2点15分，他听到了电脑室打印机的声音，这与管理员的说法产生了矛盾。如果管理员没有记错的话，那大卫肯定是撒谎了。出于这个原因，之前被排除掉的大卫又重新进入了警方的视线。据调查，大卫在案发后不久就辞去了保安的工作，现在的他是一名现役陆军中士，驻扎在费城的某个海军基地。在准备找大卫谈话之前，警方决定先对他的个人生活进行了解。他们找到了大卫的朋友以及以前的邻居，这些人对大卫的看法大多数是负面的，而且还有好几位女性表示大卫曾经偷盗过他们的东西。这些被盗的物品不是什么值钱的东西，都是一些穿过的鞋子和袜子，而且他们还有一个共同点，全都是白色的。此时的警方有理由相信大卫就是他们要找的那名变态凶手。随后他们申请了搜查令，突袭了大卫的住所。在他的公寓里，警方找到了20多双女士白色运动鞋，这些鞋子就像战利品一样被整齐地摆放在鞋柜里。除此之外，警方还找到了好几盘录像带和一些照片，其中一部分是大卫自己拍摄的，另一部分则来自一些剪辑过的电视节目。这些内容无一例外全都是关于女性脚部的画面。1993年9月，警方以谋杀罪将嫌疑人大卫抓获。由于大卫一直拒不交代自己的罪行，警方必须要找到更多证据才能对他提起指控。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，他们没有对大卫进行血型对比，至少在公开的资料里没有找到这一项。警方的证据全都来自法医对黛博拉尸检时所留下的照片和资料。法医认为黛博拉额头上的伤口来自保安所携带的巡逻钟，头部和颈部留下的伤口是被空手道一种叫劈掌的招数造成的。案发时，大卫是一名学校的保安，他有巡逻钟这种不太常见的设备，而且还有证据表明他经常练习空手道，所以警方认为这些证据足以证明他就是凶手。结合目前掌握的线索，警方对整个案件进行了梳理。他们认为，案发当晚，大卫在接到同事的通报后，按照规定对黛博拉进行了安全检查。当他看到穿着白色鞋子和白色袜子的黛博拉后，心里就产生了一些其他的想法。大卫非常清楚，此时同事们都不在附近，于是就对黛博拉进行了言语或者肢体上的骚扰。感受到危险后，黛博拉进行了激烈反抗。两人在扭打过程中，大卫使出了空手道绝招劈掌，将黛博拉打倒在地。之后，他又用携带的巡逻钟狠狠地砸向了黛博拉。这一套招数下来，黛博拉已经没有了反抗能力，但此时的大卫已经杀红了眼。他为了不留下后患，又使用电源线窒息了黛博拉。作案结束后，为了避免同事们发现，他把黛博拉拖到了无人巡逻的楼梯井，在那里，他心满意足地脱下了黛博拉的鞋子和袜子。1995年11月，黛博拉遇害的11年后，此案进入了审判流程。在法庭上，大卫和他的辩护律师仍然否认一切指控，不过检方拿出了充足的证据反驳了他们的说法。有几名囚犯作证说，大卫在被拘留期间亲口向他们承认犯下了这起案件，其中有很多细节是外人无法得知的。除此之外，检方还在法庭上展示了从大卫家搜来的影像和照片，但由于内容会让人感到十分尴尬，所以法官很快叫停了这一举动。根据检方提供的人证物证，陪审团经过商议后很快做出了裁决，大卫·迪克森因犯有2级谋杀罪被判处终身监禁。好了，本期案件分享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
如果你喜欢我的节目，请帮我点赞加关注，非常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我是大熊，下期见。